他号称中华五千年中最废物的皇帝，三年时间搞垮一个五百年的强大帝国。他荒淫无道，残忍暴虐，被钉死在耻辱柱上两千多年。他就是秦二世胡亥，一个有点冤枉的皇帝。你知道在真正历史中胡亥到底怎样吗？他真的篡权夺位了吗？曾经帮秦始皇一统天下的十大名将，在二世亡秦的时候为何不帮胡亥剿灭刘邦、项羽？今天就让我们走进历史，探寻真相，去寻找历史第一废物皇帝胡亥的残暴一生。提起胡亥，我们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他篡权夺位，祸乱大秦帝国。然而在真正的历史中，胡亥真的如此胡作非为吗？根据相关史料以及文物的出土，更加进一步证明我们被太史公骗了两千多年。胡亥是秦始皇的儿子，不姓嬴的原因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他的母亲是胡人女子，从小跟随中车府令赵高学习法律知识，所以两人在私下里建立了深厚的感情。公元前2011年10月，秦始皇在第五次外出巡游的途中病重，赵高与胡亥密谋逼死扶苏，封锁秦始皇已死的消息，最终自己登基成为新一代的帝王。然而这些都是真的历史吗？这一切争论在2009年彻底被画上了句号。就在这一年，一座汉代古墓被挖掘，里面曾有3300多只价值连城的竹简，其中记载的内容大致和史记相似，但唯独在赵正书中与史记第一次有了不同的出入。根据赵正书的记载，秦始皇本身对胡亥十分的喜欢，虽然他性格软弱，资质平平，但却和秦始皇相处的更像是父子。反而秦始皇对扶苏则极为忌惮，当时秦始皇一统天下后，扶苏极力反对嬴政的郡县制，一味支持封国制度。再加上秦始皇当时一统六国后极为自信，根本不相信自己一手创建的大秦帝国会二世而亡，所以他在临死之前其实是将地位传给了胡亥。而等到二世亡国，刘邦进入咸阳之后，为了自己的地位合法性，所以编造出了胡亥矫诏篡位之说。秦始皇病逝之后，他死后的灵柩并没有被直接运回咸阳，而是先去了北方。原来在始皇帝病逝之后，赵高和李斯怕天下大乱，故意隐瞒消息，正因为如此，秦始皇的车驾才会继续北上，最后才回到咸阳，最终胡亥成功登基称帝。然而在即位之后的胡亥性情大变，先是害死长兄扶苏，后又处死蒙氏兄弟，并且为了稳固皇权大肆屠杀扶苏的后代。在咸阳城内，他将12个兄弟处死，并且在杜游更是将6个兄弟和10个姐妹碾死，刑场之内惨不忍睹。而在上个世纪70年代出土的一座墓葬，更是直接证明胡亥登基后曾进诛秦皇一脉，33位秦皇子嗣中有12位公子在被凌辱后腰斩咸阳，即便是公主他也不放过，前后共10位公主被他生生肢解。除了对兄弟姐妹的残害之外，他还加紧肃清朝内不听话的大臣，右丞相冯去疾以及将军冯杰不堪受辱，自尽而死，蒙氏兄弟被杀。同时在这一时期，赵高教唆二世效仿秦始皇出巡天下，但也正是他的出巡彻底改变了秦朝的命运。他的巡视百害而无一利，更是一场充满鲜血与杀戮的游行示威。本来在胡亥看来，他刚刚登基，地位不太稳固，靠着游行能够震慑天下人心，但他却忘了自己没有尺寸之功，在民众心中更无半点威严可讲，所以他根本起不到震慑的作用，反而是劳民伤财，让天下人都看到了秦帝国的新主人外强中干，羸弱与昏庸。此外，在这次出巡途中，赵高不问青红皂白，滥杀无辜，弄得大臣们惶恐不安，天下民怨四起，揭竿起义之势不断。回到咸阳后的胡亥变本加厉，他轻信赵高的言论，终日躲在后宫之中不理政事。
朝政权被赵高把控。李斯看不下去，想要觐见胡亥，最终李斯被下狱，严刑拷打之下被迫承认谋反，最终被处以极刑。李斯的一家也同时被杀，赵高后来也为自己的残忍付出了代价，两年后被子婴诛杀。然而胡亥的胡作非为还不止如此，他征发全国的农夫，修造阿房宫和骊山墓地，农民赋税负担日益加重。陈胜、吴广起义爆发，史称大泽乡起义，沉重打击了秦朝统治，也揭开了秦末农民起义的序幕。然而面对此起彼伏的起义，胡亥根本就不相信，他只喜欢听天下太平的好话，甚至他竟不同意有反叛之事，自然也就没有任何发兵的必要。甚至他将陈胜、吴广等人的起义定义为盗贼而非造反，更是下达指令说盗贼没有事，说造反的就治罪。因为说造反等于说天下大乱，治罪的罪名是非所宜言罪，就是说了不应该说的话。这种罪名是一种典型的封建专制刑罚。秦朝后来虽然灭亡了，但后来的很多朝代都继续沿用了这种罪名来维护君主专制制度。而在朝政方面，赵高早已达到了彻底专权的目的，并且上演指鹿为马的好戏。后来天下的反叛已经无法遮盖，而赵高又害怕此事被胡亥知道，自己受到波及，所以就和自己的女婿一起密谋将胡亥杀死。胡亥死时只有24岁，皇帝也仅仅当了3年，后来以百姓的礼节埋葬了他，墓地在肚南的宜春院。那么帮秦始皇一统天下的十大名将为何不帮秦二世剿灭刘邦、项羽呢？曾经威名赫赫的战将为何在秦始皇死后集体牺牲，最终只能沦落为章邯主帅？首先，王翦隐姓埋名，其后代子孙王离仍旧在军中任职，直到在巨鹿之战中被杀，而蒙氏兄弟则被胡亥亲手逼死。除此之外，李信等将领也在秦始皇一统天下后或战死或病死。另外，关于杨端和蒙武新盛这些人，则在历史中自从一统天下后便再也没有了记载。作为秦二世的胡亥如何加速秦朝的灭亡的呢？其实在整个历史上，比秦二世昏庸的帝王有很多，就拿明武宗朱厚照来说，玩了几十年，大明朝依旧传承了100多年，而胡亥区区3年，却为何直接将强盛一时的大秦帝国给完没了？首先，秦国能够一统天下，靠的是法家思想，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。所以秦朝所有的制度规划全部是建立在法的基础上的，但是秦二世却不能完美地掌握这个度。在这一点上，任何一代帝王也不能像秦始皇那样将法术是这三点完美地结合起来。观察秦二世胡亥的行事风格，他明显是知道这些内容，但也仅仅是单纯的知道，并不能炉火纯青地运用。他唯一能够使用的只剩下法，所以就变成了严刑峻法，秦朝的根基自然而然就慢慢走向腐坏。另外就是胡亥过度信任赵高，这在任何朝代都是大忌。人的欲望是无穷的，但胡亥显然没有注意到这一点，所以赵高能够大权在握，能够指鹿为马，也正因为如此才导致了秦朝的加速灭亡。但反观明武宗朱厚照不一样，或许他只在文人士大夫眼中是一个无道昏君，但要知道朱厚照在位期间并没有做什么有害国家的坏事，相反他在位期间明朝的军事实力一直没有下滑，如果硬要说，可能就是朱厚照得罪了那些文人士大夫。但对李东阳、杨廷和支流的有用之人可是一点也没有迫害，甚至还加以重用。对比下来看，胡亥和朱厚照还是有很大的差距的，这也可能是后来人解说明朝无昏君的原因。胡亥将权力交给赵高之后，再也不过问政事了，随着时间流逝，胡亥就被架空了。反观朱厚照，从始至终皇权都被其牢牢掌控，绞杀刘瑾也不过是一句话的事儿。然而秦朝灭亡真的全都是胡亥一人的锅吗？其实
秦朝灭亡有它的历史必然性。嬴政在位期间做出了许多功绩，但他推行的一系列改革太过猛烈，触及太多人的利益，所以秦朝看似统一了六国，但不稳定因素一直都在，暴毙的也太突然，没有准备好后事，也成了秦朝灭亡的根本原因。纵观秦二世胡亥的一生，他虽然是秦朝灭亡的罪魁祸首，但我们作为后世人看待历史，却不能将秦朝灭亡全都归结于胡亥身上。诚如周谈的那首诗写的那样，路马何难辨是非，宁劳卜时问安危，权臣为乱多如此，亡国时君不自知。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怎样看待秦二世胡亥的视频，下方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以史为镜，可以知兴替，以人为镜，可以明得失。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一起从历史中进步。